甄嬛传》距今已经开播10余年，可热度依旧不减当初，反而还长盛不衰，吸引了越来越多的观众，成为内地宫斗剧里的里程碑之作。不少人已经把《甄嬛传》当作下饭神剧，2刷、3刷、4刷，甚至 N 刷。那么剧中的这些细节或者伏笔，你都注意到了吗 ？PS，《甄嬛传》这么优良的电视剧，细节满满。本次盘点并不完整，仅是挑了几个隐藏细节哦。《甄嬛传》中第1集甄嬛出场的场景，就是她在寺庙中求菩萨让自己选秀落选。在甄嬛拜完菩萨出来的时候，寺庙的大门上挂着一副对联，而对联的内容是“甘露灌顶受菩提记，光明照身广度全生”。很明显，甘露就是指甄嬛出宫后在甘露寺修行一事，而光明就是熹的意思。整副对联就讲述了甄嬛入宫以后，在甘露寺破茧成蝶，重获新生，最终光明反攻登顶，度过余生的全过程。也是在第1集就向我们暗示了甄嬛的结局。同样有深意的对联还有皇上养心殿里的那一幅无不可过去之事，有自然相知之人。当时甄远道一家被流放宁古塔，甄嬛挺着大肚子去找皇上求情，皇上的养心殿里就贴了一副这样的对联，表面上看起来像是皇上处理政事的座右铭，可细想，皇上对纯元和甄嬛的感情不也是这样吗？皇上一直将纯元视作自己的白月光，所以纯元以及纯元的死对他来说就是一件不能过去的事。因此皇上把甄嬛当作纯元的替身，但是却没有意识到自己喜欢的已经不是纯元阴影下的甄嬛，而是眼前这个真正能相知相守的甄嬛。所以这一副对联也是在做一个反语，没有什么是过不去的，自然会有懂你的人。是皇上自己画地为牢，最后落得两败俱伤的下场。除了以上2副对联，剧中还有很多诸如此类的暗示，例如碎玉轩或牌匾之类的都是同理。在安陵容殿选后场的时候，甄嬛送了她一副耳环和一朵海棠花，希望安陵容不被轻视并成功中选。先敬罗衣后敬人，时风如此，到哪儿都一样。姐姐衣饰略素雅了些，那些人难免会轻视姐姐。这对耳环，就当今日见面之礼。不，希望姐姐心想事成，一朝扬眉。很多观众也认为安陵容中选是因为头上那朵海棠花。当时皇上看安陵容姿色平平，家世平平，已经摇了摇头宣布撂牌子落选了。可安陵容决定最后争取一下，对着皇上和太后说了几句吉祥话。她这个举动成功吸引了太后的注意。就在这时，一朵蝴蝶飞到了安陵容的头上，皇上看见后就说：鬓边的秋海棠不俗。皇娘，既然她都带着花了，就别刺花。所以大家都以为是甄嬛送的花吸引来了蝴蝶，这才救了安陵容一命。但是我们自己仔细看就能发现，蝴蝶刚开始飞来飞去的时候，不是直接落在海棠花上，而是落在了安陵容的珠花上，而她又是有名的调香大师。那我们是不是可以合理猜测到，安陵容其实早就在珠花上盖了香味儿，所以才会招来蝴蝶。蝴蝶飞到了珠花上，发现那是假花，然后才飞到旁边的真海棠花上呢。当然这只是我们的一个猜想，但是如果是安陵容的香起了作用的话，那它成也香，败也香。如果安陵容没有在珠花上动过手脚，那她成是因为甄嬛送的花，败也是因为甄嬛送的花。大家都知道，安陵容最后罪行败露的开端，就是甄嬛给她送去了带有迷情香的狐尾百合。所以这个前后呼应真是让人直呼妙啊！甄嬛在生下双生子之后身价翻倍，前朝后宫个个都送来奇珍异宝，而沛国公府就送来辟毒块儿1双。沛国公府送来的文溪辟毒块，虽说银块也能测毒，可远没有这个稀罕。用毒之人最狠毒无比，防不胜防。到底是沛国公有心思，
甄嬛也说沛国公府是花了心思的，可是沛国公的女儿孟静娴是怎么死的？相信大家都知道。当时后宫举行家宴，皇后被禁足，三阿哥被革了黄带子，简秋选择忠心护主，想要下毒毒死甄嬛。于是，在宴会的汤里加了鹤顶红，可是这汤却被孟静娴误食了，最终孟静娴难产生下一子后毒发身亡。怪不得大家都调侃沛国公府给甄嬛送避毒块，可自己的女儿却被人毒死，这是多么讽刺的一件事啊！同样起呼应作用的还有甄嬛对果郡王说的梁祝的故事。当时甄嬛在凌云峰与果郡王情投意合，可是天不遂人愿，二人还没相守多久，果郡王就被皇上委派带兵出征。甄嬛得知这个消息后，虽然不舍，却也只能和果郡王道别。甄嬛为了向果郡王表达她的伤感之情，说到了梁山伯与祝英台的故事。果郡王听了以后，急忙阻止甄嬛：“我才不要做什么梁山伯和祝英台，他们一个哭嫁，一个吐血早亡，最后只能化蝶离开人世。我们比他们幸运多了。”梁祝的故事人人皆知，祝英台哭嫁，梁山伯吐血早亡的结局，和后来的甄嬛、果郡王二人一模一样。甄嬛以为果郡王战死沙场，心死，只能回宫继续做皇上的妃子。果郡王为保甄嬛喝下毒酒，英年早逝，所以果郡王的这句话可以说是最后灵验了呀。沈眉庄被诬陷假孕争宠的时候，皇上龙颜大怒，还气急败坏地摘了沈眉庄的簪子。欺骗朕和太后，你还敢带着这个簪子招摇？你以为皇上只是生气，觉得沈眉庄不配戴太后赏的簪子吗？其实这根簪子皇上早就看不顺眼了。我们看看这根簪子的来历。太后知道沈眉庄怀孕的消息，特意命人拿了根簪子到圆明园送给沈眉庄，上面镶的和合二仙是希望沈眉庄能够多子多福，给皇家多诞点子嗣的意思。华妃就解释过，这只簪子贵在是太后怀14爷的时候戴过。镜头这时就切到了皇上，皇上不但没有开心太后喜欢沈眉庄，反而还一直闷闷不乐地垮着个脸，就是因为太后只记挂着14王爷，所以皇上不开心了。他想，太后为什么就送怀老14时候的簪子，怎么不送怀自己时代的簪子？谁还不是有点小脾气的人呢？所以皇上一直记着这簪子的来历。沈眉庄惹到皇上后，皇上借题发挥，立马就拔了簪子。俗话说眼不见为净嘛，皇上一直介意太后偏心14王爷的事儿。14王爷从小是太后带大的，而自己却被寄养在孝义仁皇后膝下，所以太后向来最疼爱14王爷。一直到临死前，太后都希望皇上能够放过他的老14。皇上的童年一直都是爹不疼娘不爱的，所以有一幕中，皇上夸曹琴墨给温宜唱的歌很好听。你方才唱的那首歌很好听，再给温宜唱一遍。曹琴墨唱的不过是哄孩子的简单儿歌，皇上却还夸他唱得好。皇上哪是真觉得歌好听啊？其实只是他从来没有感受过来自母亲的爱罢了。